来盐城一定要吃这间 CP 值满满的牛肉面，牛肉又嫩又大块，这里还有牛肉肉燥饭，淡口的淋酱配上重口味的牛肉，刚刚好的好吃。这里是冠伟牛肉面，今天点的面都是小份的，没想到光泡面就加了2包，牛肉块也是一直放，再加入非常清爽又不油腻的汤头。告诉你们一定要加入这个牛油，超级加分，汤头整个变得非常的香，直接拌进去就可以咯。今天的2碗面我们都有加，喜欢吃辣的朋友也可以加入店家自制的辣酱，我自己还蛮推荐的，还不小心加了一盘满满的卤味，都会先烫过再切，好吃又平价的店你们一定要知道，快点来吃吧，拜拜。